因为演的共乡的婚姻，当然是加上产生一个过大的一个事件哦。因为像我24年的去甲走到走去走啊一个东北去哦，当然也爸爸过去，爸爸去就同伊妈妈嘅管理家庭的那个收拾拿走，做唔得去接起那个总理府哦，是冇同人逼过来哦。伊係去到中國的東北的豐田，因為佢下嘅沿某福州沿愛走到內，伊啲基隆出發，然後一路到一個東北，先到日本，再到東北安尼哦。按到是個東北生活差唔多1年，按是個太爺奶嘅鍾天明嘛是個出世哦。按1941年的時間，研究搬到北京，北京伊就專門來寫作，也別名到講了。而且北京1945年的時間出版的，伊也第一本的小說，也係伊唯一一本的小說夾住頭哦。1962年的時間8月4號，因為伊去台南的照顧台灣的陸方本人採到的不合，人哋要講一個不同科一個片哦。本上資料好，按過呢，喺1962年又復發，是8月4號就過世呢。有作品嗰度係描繪當時嘅一個農村嘅生活，然後寫落嗰度客家人嘅一個風俗民情哦。伊8歲嘅時間，是也求學嘅里程地位哦。伊8歲嘅時間，今年也個年譜共學教學日文，按過伊爸爸還有同人搶一個漢文先生，嗰隻也嘛有讀漢文哦。按共學教畢業過後呢，本上嘛愛去考高中嘅，按過也體檢冇辦法去高雄中學考試哦。所以就送一個重置共學教去高等考哦。接下來就開始讀嗰度中文的古體小說。高中個畢業過後呢，又再去村地輩嘅學校4年嘅學校來學一個中文的古體中文哦。也弟中華民帶嗰度中國的新文學背，伊嘛開始接觸一條新文學，就係我哋講嘅白話文的一條文學，一條小說哦。可能我哋講到一個以為行一個文學路哦，其實同伊兄弟中華民的影響幾大哦。而且一個同廖清修的新的風伊安尼寫哦。有一擺我同一篇作品係呢散文，那本當時去高雄中學圖書嘅我幾位兄弟看，伊點點看過後，忽然同我講，也許我可以寫小說。我嘅明日從事文藝工作，伊也鼓勵係幾大嘅關係哦。因為總理府伊冇辦法考高雄中學，對伊來講係呢一個幾大嘅一個打擊哦。伊要做乜嘅呢？而且想來想去想唔到。伊也兄弟中華民就講，唔該為寫東西，乾脆來做那個文學家好來寫作。也個鼓勵對總理府講，哦，個唱我可以來寫作，因為伊開始有寫一些東西出來哦。伊作品其實嗰度就係伊作品全部用中文寫嘅，伊冇用日文寫。伊雖然輸一個日文交流個，不過伊中文幾好，伊就寫中文哦。